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一个人的生辰日期对之命运有着密切的关系，它会直接影响人的运势。那么初几出生的人命运最好呢？下面就跟大佬一起来看看吧。一，初一出生的人命运。此日生的人福禄南全，财星拱照，受人引进，事业发达，大有良机，初年平常，中年运道，利禄亨通，晚景荣幸，发福之命。福禄双全，财星高照，事业发达，力度亨通，春风得意，男主荣华，有贵人指引。尤以九至二十五岁者最佳，渴望少年得志。女命得旺夫发福，晚景福禄。农历初一出生的人，早年的运势比较平常，到了中年时期，慢慢会开始由好转倾向，获得不错的财富和名声。但是如此时过于志得意满，甚至是骄傲自大，不思进取，那么就很容易汲汲于浮名富贵的追求，将会使好运由盛转衰，应该多加留心注意。农历初一出生的人，到了晚年时候能够生活无忧，拥有福运绵长的退休时光。二，初二出生的人命运。此日出生的人心地善良，与人相处和睦，身体健康，家族渊博，往往早年离祖成家，青年辛苦，兄弟难靠，独立生枝。中年运天，财源广进，男主清奇，女主聪明，成立之命，心地善良，人际关系和睦，家庭渊博，离祖成家，青年辛苦，中年运开。男命主清奇有智慧，但因提防行克父母，且六亲无所住，兄弟亦难靠，色情小小，提防祸气消强。女命则主独立自主，聪明善良，但是要谨防相克，家远难安。中年晚运安泰，少年整体运势比较辛苦，难以从兄弟的家庭中获得协助和庇佑，必须依靠自己独立建设事业家庭，白手起家。中年以后运势逐渐开展，不管是财富还是事业方面，都得到了更好的发展机会。这一天出生的人，男命多半相貌清秀，女命则多有聪明发达的命格。三，初三出生的人命运。此日出生的人夫妻关系和睦，不能接老，子息克法，许修身不得，初年多乖，三十有庆，受人提拔，四十胜运，左座右中，环境良好，荣华之命。出生在农历初三的男女，如果是已经结婚的人，应该注意夫妻之前虽然感情和睦，恩爱甜蜜，但是却难以共同生活到老。农历出生的人子女运比较薄弱，和子女缘分寡淡，难有子女或者是子女少，略有缺乏子女的现象。所以出生在农历初三的人，平日里应该修身养性，涵养德性，修身修德，以积累自己的福分，改善自己的子女运势。出生在农历初三的人，往往早年多有磨难，到了二十岁以后能够受到先人的余泽而获得提拔，得好运道的机会。农历初三出生的人，往往四十岁之后运势通达，达到了最高点，此时不仅事业发展相当顺利，家庭生活也是富足无忧，呈现出荣华兴盛的景象。四，初四出生的人命运。此日出生的人为人多聪明好学，才华出众，知识渊博。此日生人少年不易，中运才好，在家多是非，出外逢贵人，夫妻和顺，家庭圆满，活泼快乐之命。农历初四出生的人，往往早年时期的运势比较的不顺利，做事情略有脱模不折的感觉，直到中年时期运势才得以慢慢提升，能够顺利的发展事业，财源广进。农历初四出生的人需要注意的是家庭生活和家人的相处多有是非纷争，所以农历初四出生的人意外不意内，事业应该往远处外出发展，这样就容易获得贵人的帮助。农历初四出生的人若是已经结婚之人，那么夫妻之间的感情和睦融洽，家庭圆满幸福，到了晚年运势已经慢慢平顺，财务情况丰足良好，生活方面也极力安泰，少有烦恼。五，初五出生的人命运。出生在农历初五的人，末运大旺，与人倾慕，贵人提拔，发达成功，
父兄无靠，白手成家。农历初五出生的人为人聪明伶俐，做事敬贵，一路有余，兄弟和顺，只有一能，但是惜命待孤苦。一路虽然有余，但终陷虚房破败，喜有贵人提拔，刻意经营，可不晚景大旺。农历初五出生的人早年的运势较为坎坷，少年时期较为辛劳，还好是农历初五出生的人自身的才艺很好，能让学业和事业发展顺利，中年之后更是运势通达，财运亨通，财务方面也会日趋稳定。到了晚年之后，生活平稳安定，顺利无忧，少有烦恼，可以说是无匮乏的命格了。六，初六出生的人命运。农历初六日，此日生人，多学少成，秉性反复异变，一生多经历风霜，现富贵，中年平平，顺手到尽煞之年，赖贵人提拔，时有所成，晚年安乐，末运大旺，乃家境平和长寿之命也。农历初六出生的人，既然在性格方面大部分比较清闲乐观，而在家庭运势上却难以得到家人的依赖，所以农历初六出生的人大多数有白手起家的事业。农历初六出生的人少年时期比较坎坷，发展有限，其事业和财富的积累都容易出现瓶颈期，到了中年之后运势依然是比较平凡，一直要到晚年时期运势才开始亨通起来。为人处事之时，应多加注意长幼尊卑间的分际，在与人交往的时候也应该保持着亲善和睦的态度面对，如此才能够获得贵人的提拔而有发达成功的机会。即初七出生的人命运。农历初七此日生人，性格往往比较不稳定，有多变易动的趋势，因此事业也会呈现浮木未定，诞生波澜风霜，上午后来家运，事事如意顺利，女命主福禄，守身平和，乃健全长寿之命。出生在农历初七的人往往一生运势安乐顺心，不管是工作或是财务收入都能够长保好运和稳定，而让生活幸福无忧。出生在农历初七的人在家庭方面亲人关系良好，兄姊妹间的相处融洽和乐，而且都能在事业发展上取得成就。农历初七出生的女子性格较为的保守平淡，但身具福禄且身体健全，是属于长寿康泰的命格。八，初八出生的人命运。农历初八出生的人性格聪明伶俐，一生多能成功，早年父母无缘，离祖成家，出外逢贵，乃富贵荣华之命。农历初八日，此日生人，性格伶俐，一生安乐，往往中年能够成功，但是与父母无缘，需要离祖成家，出外逢贵，乃富贵荣华之命。农历初八出生之人，从整体大运上看，与父母的亲缘较为淡薄，所以农历初八出生的人，少年时期很早就要离开家庭，到异地求学或者是发展事业，到了中年时期，运势发展比较顺畅通达，所以农历初八出生的人，往往可以在这个时候功成名就，在事业发展上赴外地工作容易受到贵人的协助与庇佑，而能够顺利取得良机，事事如意，运势亨通，是属于晚年荣华富贵的命格。初九出生的人的命运。农历初九此日生人，身体健全，性格清朗，受人敬重，需施事勉励，勤俭行善，德备相当，中年平顺，晚景千钟，福分无量，名利长存，慈悲富贵之命。出生在初九日的人身体健全，性格清朗，往往为人喜爱，受人尊重，但是必须事事勉励，勤俭行善，德备相当，中年时期运势平顺，晚年衣食无忧，福禄优厚，福分无量，名利长存，慈悲富贵之命。出生在农历初九的人少年和中年时期的运势较为普通，在学业和事业方面的发展虽然没有什么过于突出的表现，但是却能够平顺如意度过，到了晚年运势开始走强，事业财运方面的发展和收入都是水涨船高，而自身福禄优厚也能让其晚年的时候博得声名利禄，能够长久保存，而深受众人称道，可以说是慈悲勤勉的命格类型。初十出生的人命运。出生在农历初十的人，此日出生之人为人多聪明伶俐，
待人忠诚友善，但是往往大多数家族渊博，需要自己白手起家，早年离祖成家，缘隔四海，少年辛苦，中年开发，晚年大兴，事业通达，艺术成功，安乐之秘。出生在农历初十的人，往往其和家族之人的缘分较为淡薄，难以得到家人以及亲属的庇佑和帮助支持。农历初十出生的人，少年时期来自家族或父兄的庇佑较少，所以早年的运势多略显辛苦和波折。出生在农历初十的人，到了中年时期运势就逐渐好转，慢慢开拓出属于自己的一方天地，到了晚年时期更为正经，不管是事业方面还是业绩发展都能够顺利且有所成就，是属于晚年安乐的命格。其实命和运完全是两码事，命是先天的，注定的，无法改变的，而运却是可以调整和改变的，运会因为你的选择和努力而发生改变。万事万物都是由生至消亡的过程，人也一样活在这一特定的规律之中，但人并没有完全丧失对命运的掌握能力。只要我们选择了属于自己的最佳位置，找到了适合自己的发展的那条路，幸福与成功就会接踵而至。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